香港在1974年之前是历史上最黑暗的日子。我就在这个时候来到香港。我记得我老豆跟我说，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我们是探长甩角。哎，你都几抽得。咩播杀数。我需要你的时候你是你啊。更入一条生路甩角。我阿豪一定话方便你。我说过，总之我有的东西你有一半。我们斗他不过的。什么斗不过？现在全香港看起我手。天下分黑白，白我最大，黑你最大。